在左上。转几圈。对对，这个还没转。恢复到手里恢复。怎么也没转回来呀、啊？这朝哪转呢？捏着捏着大事。让水压的水分大了都压沉了。咱到托盘上，然后和原来的那种对比一下。嗯。这是眼头还是眼尾？妈呀，这是眼头吧？没胶了。Thank you.
过了，更自然了。反正这个你就弄一个眼呢？嗯。这个得干一会儿，它这个没干透。嗯，干一干，效果好这一块。我那样看就行了。吹吹我那样看就行了。拿吹风机。然后把它翻过来。和那对，和那对对比一下。对，刚才拿的那对，这一对。说个托盘呢，你可别忘给我赔了。嗯，我是看着了，我这个一直僵在一个角度上。哎呀，你下次可以弄一个专门两个手机的那种小支架，这样一块儿录，这样。那这个不更好？